我们第一节课讲的是看问题吧，入木三分，学会看问题。什么是入木三分呢？看问题一定要敏锐，一定要深刻。我知道我们中级班有的呢是乡镇街道的组织员、副书记还有一些呢就比较资深的，经验比较丰富的。每个人最终往前走，走得好不好，走得顺畅不顺畅，和我们看问题是有相当大的关系。你能把问题看清楚，能把问题看准确，能把我们的社会发展趋势看明白，我想呢，你就会牢牢地掌握主动权。我想啊，大家记在本子上，看的能力是第一能力。眼光不好是一个大忌，我们一定要学会善于看问题，能够把问题看深、看准、看透。我们大约利用一个多小时时间啊，现在是7点半，我们讲到8点半、9点之前啊，我们呢把这个问题啊一起来学习一下。首先，第一个，我们要用马克思主义哲学观来看问题。大家都是共产党员，共产党员的思想理论基础是马克思主义。那么，我们作为共产党员呢，我们是马克思主义的信仰者，我们必须要学会用马克思主义的观点立场去看问题。首先，我送给大家一句话，这句话呢不是我说的，是马克思教导我们的，大家记在本上。马克思主义者必须要用发展变化、普遍联系的观点看问题。马克思主义者反对用孤立、绝对、静止、割裂这样的眼光看问题。所以说，我们在基层中，如果说你抓经济工作，一定不能忘了政治。你抓政治工作，一定要紧紧的围绕经济，不能说我是抓党建的，我除了党建，我什么都不管，就是违背马克思主义基本学说的。在1929年，这个中国共产党历史上啊，有一个非常光辉的会议，这个会议呢，就是古田会议，也是红四军第九次党代会。红四军第九次，在这个会上啊，毛主席代表红四军全委做了报告。这个报告呢，一部分已经收录到毛泽东选集中。大概的题目呢，就是纠正红四军内部各种错误的一个决定，大概是这个题目啊。那么其中呢，就有几个重要的观点：反对流寇主义，反对泛民主义，反对单纯军事观点。这里边呢，反对单纯的军事观点是非常光辉、非常重要的思想，它就是要用普遍联系的观点去看问题。说我是军队，我就管打仗，
毛主席说，不行，我们是革命的军队，我们不仅要打仗，我们还要做群众工作，我们还要保护政权，我们还要保一方的平安。单纯的军事观点，红军是没有前途的。在这里啊，我们套用毛泽东思想，反对单纯的政治观点，反对单纯的经济观点。像现在啊，我们一方面要抓不得不抓不能不抓的防疫，一方面呢，我们也不要忘了经济工作呀是非常重要的。在这里我送给大家两句话，大家记在本上。第一句话，我们党的中心工作就是经济工作，我们不能用所有的工作去冲击中心工作。牢牢记住啊，我们党的中心工作就是经济工作。如果经济垮了，就等于我们什么工作都垮了。毛主席在1919年，他创办了一个刊物，叫《湘江评论》。在《湘江评论》的发刊号上，毛主席写了一篇文章，一开口就是两句话，天下什么事儿最大？天下什么力量最强？他的答案是，质问自答。天下最大的事儿就是吃饭问题。天下最强的力量就是工农联合团结组织起来。说来说去啊，就是我们要用马克思主义的立场观点去看问题。那么这里我给它分成这么几个小部分。第一个小部分，我们要用一分为二的观点看问题，懂吧？所以说我们不能绝对化的去看事情，我们不能绝对化的去强调事情。大家记住，凡事有利必有弊，有弊必有利，就利和弊啊，它是分不开的啊，有利必有弊，有弊必有利。所以我们做任何事情呢，实际上都是要权衡利弊，两害取其轻，两利取其大。那么利弊怎么平衡，这是一个学问啊。在我们心目中，我们一定要去平衡这个利弊，我们要图利除弊，就是利要大，弊要小。那么任何发展都是矛盾斗争的结果，所有的进步都是斗争得来的，所有的发展都是斗争得来的，这是马克思主义的最基本的斗争学说。所以说你理解一个问题，往往是旧的问题解决了，新的问题又出现了，事物的发展就是这样一种矛盾运动的结果。你说我这个事解决了一劳永逸，没有的。你这个事情解决了，是否是把旧的问题没有了？可是新的问题它一定会产生。任何地方都能够找到两个对立面，没有对立面是不存在的。举个例子，说要投票，对吧？100%的票，我告诉你，这是从哲学看，一定是有问题的。我们一定要明白，我们要承认这个对立面，没有对立面是不存在。所以说我们知道，我们做一件事情，肯定有人拥护，肯定有人反对。那么我们要解决的，不是说要消除人家反对，我们要解决什么问题呢？第一，谁拥护，谁反对，我们首先看性质。如果说是极个别的人反对，普通的老虎大众全部支持，那我们这个反对是没有问题的，对不对？因为我们是照顾了，解决了老虎大众的广大人民的这个期待。那么有些人反对，
他也是放不起大浪。所以我们知道啊，这就是我们要一分为二去看问题。我们作为领导干部啊，一定要有这样一个觉悟啊，有利必有弊，到处都是斗争，一定会有对立面。你这样去理解工作，你这样去认识工作，你自己心里就会非常敞亮啊。有人反对你，奇怪吗？不奇怪，是客观存在。那么他为什么反对我？这个要去思考。反对我的人是少还是多？我为什么要去斗争？因为你不斗争就不能发展，不斗争就不能进步啊。在工作中有利就有弊，有弊就有利。我的任务就是要干嘛呢？要除弊图利啊，利要图，必要愁，矛盾无处不在，无时不在，无处不在。那这个矛盾你们记在本上，我们的矛盾是从两个方面。一个方面呢，是我们主观自己的矛盾。所谓主观自己的矛盾，就是自己和自己经常的是打架。你们头脑中肯定有两个我，董老师头脑中有两个我，这两个我呢经常在一起打这是一个。第二个呢，就是我们和客观世界去做斗争我们要解决工作上的困难，我们要消除各种问题，我们主观和客观要做斗争。那么第三个呢，实际上客观和客观它也在做斗争那么我们要有奋斗的精神，要不断的去克服自己内心身上存在的缺点毛病。所以说呀，我们在工作中我们要看到成绩，更要看到问题。那么在我们的具体的做法上，大家记住一句话，牢牢记在你的心里，牢牢地记在本子上。做任何工作都要记住这一条，哪一条呢？就是做任何事情都向好的目标去做最大的努力，同时做最坏的打算而这个事情我向好的方向努力，但是有可能会出问题，那么我要做好如果它坏了我们怎么去解决。像我们这次上海疫情这个乌泱乌泱搞了这么长时间引起了普天下全世界的关注，什么原因？原因很多但是呢，我们如果仔细去总结，仔细去思考，我想对我们所有的共产党员，对所有地方的共产党员都是有帮助。第二个，我们要用发展变化的眼光看问题。事物是不断发展变化，这个发展变化呀，它不以我们的意志为转移。像我们的疫情第一代的病毒到现在病毒还在不断的变，这个病毒究竟是怎么变，我们人类呢确实是有一定困难去解决它，去了解它，去掌握它。但是我们知道事物啊，它就是这样不断的变化。我们改革开放以来40年，国家取得了非常大的成绩，我们一直是这顺利的越来越好的去打算。那么我们这次疫情包括俄乌战争，包括中国的国际关系，我们从现在开始呢要打住我们以往的经验已经解决不了今天的问题，我们要用可能会更困难，这个困难时间呢不是短期的，是长期的，我们如何去解决这个问题。像我们珲春也是一个这个农业的比较强的一个当地方一个地方，
那么像这样的地方啊，我想啊，它以后的重要性会越发的突出，因为粮食安全问题，或者说全球的饥荒问题，啊，有可能全球会闹大饥荒的，这个不是耸人听闻的，完全有可能。如果全球闹大饥荒，那么像上海、北京这种大城市，它的优势倒不如像珲春这个地方。啊，如果真正说大饥荒啊，全球粮食都买不到，你怎么办？是吧？那我们可能还会回到以前那个时代，说我们城市啊供应粮，啊每个人每天一斤，一个月30斤。啊，那你如果说在乡村，你自己家里屋前屋后啊，还有一些吃的，就是说我们要对这个问题啊，要看得更透彻。要看得更远。如果说在工作中你觉得有点不适应，有点看不惯啊，有点想不明白，当你觉得不适应看不惯啊，想不明白的时候，就说明条件环境已经变了，而且呢这个变对你来说是陌生的，是突然的，你是不喜欢。所以在这里啊，大家记住这样一句话，这也是我非常好的一个朋友跟我讲的，他事业做得非常成功。他这么说，他说，董老师啊，人的思想观念不能落后，思想观念一落后，一切都落后。在这里我写的是更新观念，与时俱进。啊，比如说现在啊，这个像董老师60多岁了，我这个智能手机不会用啊，上网上不了，那我怎么呢，对吧？那我就没办法呀，你现在智能手机没有，你什么绿码呀，什么行程码呀，对吧？你全都搞不定，你买个车票也搞不了，你买个飞机票也买不了，你寸步难行。就你这个不能上网，那上网你怎么上网课呢？啊，说你看看董老师啊，我是一个很新潮的老头啊，我要玩抖音啊，我要玩西瓜，我要玩头条，这个视频录出来啊，我自己剪辑啊，对不对？我60岁的老头子去剪辑啊，哎，有的剪辑还算挺漂亮的，有些剪辑是中规中矩的，要与时俱进。我告诉大家，我们绝不能抗拒变化，你抗拒不了的，抗拒变化的人啊，都会粉身碎骨。我们要主动去接受和拥抱新的事物，要在变化中去斗争，要去掌握这个变化的主动权。我有一个我非常的有底气啊，这个全国讲党建立老师不少，但是呢，这把我们党的课程啊搬到网上来上，我想我在全国是走在比较前面的地方。那么这有什么好处呢？啊，现在大家疫情洪荒啊，不能上课，可是董老师呢有网课呀，啊，大家呢坐在家里，我们就可以没有时间和空间的限制，就可以呢更好的学习，更好的掌握主动权。这是我们要用发展变化眼光看问题。第三个呢，我们要用普遍联系的角度去看问题。我们现在有几个新名词啊，比如说这个黑天鹅、灰犀牛等等，不管怎么说，我们都要明白，任何人和事物，它都不是孤立存在的。有因就有果，有果就有因，因果联系，种瓜得瓜，种豆得豆。那么我们要做的事情呢，就是要解决和抓住事物之间的相互联系
和相互影响。举个例子，说我们防控疫情，那和什么有关系？和我们老百姓的安危有关系，和我们的经济发展有关系，和我们老百姓的快乐生活有关系。所以说你不要小看一个防控疫情，疫情防控的好，老百姓呢感恩涕零；疫情防控的不好，老百姓怨声载道。所以我们呢一定要普遍联系的眼光看问题，既要抓住事物的主要方面，要兼顾事物的次要方面。同时大家一定要明白，我们一定要注意现象和本质的关系，内容和形式的关系。现象是本质的表现，表现呢是本质的反应，所以我们要透过现象去看本质，要透过假象去看真相。就是罗布三分，我一下子就一眼能看到底究竟是怎么回事。我们善于看到底的人，就是能够在众多的事物中一下子就抓住主要矛盾，就像我们那个渔网一样，刚举木桩，你抓住了刚这个网一撒出去呢就非常漂亮，你抓住了刚那就出了问题。那么内容和形式一定要相统一。就是我作为党建名师，我这几年说句老实话，一直在强烈的呼吁我们一定要注意什么问题党的建设绝对不能搞形式的东西如果你搞形式的东西，最终吃亏的是谁最终吃亏的就是你自己党的建设需要实打实。那我们在党的建设过程中要解决什么问题呢？第一，要解决群众对党的信任问题，要解决我们党组织的凝聚力、战斗力、吸引力的问题。我们这个党在我这个地方是不是强大的，是不是团结的，老百姓对我们这个党组织是不是认可，我们有没有威信，我们能不能说服和组织带动群众。所以说真正把党的建设抓好的人他是非常了不起的他也绝对从内心是反对和厌恶形式主义。我们搞了很多词汇，发明了很多名堂，实际上大家心里有数对吧，这是假的，经不起考验的。我们还要正确的看待历史和人民的力量。马克思主义哲学分了两个部分，一个是辩证唯物主义，一个是历史唯物主义。大家呢记住我说的两句话历史唯物主义你们记一下历史唯物主义的观点是历史是人民的历史，历史的进步是斗争的结果，人民，只有人民才是推动历史进步的真正动力。马克思的这个历史国主义他说的绝对是这个历史是人民的历史，历史的发展是人民斗争的结果人民才是这个历史的真正主人。那么辩证国主义实际上就是八个字，大家记在本上，就是普遍联系永恒发展。你掌握了这两个字掌握这八个字就把这个辩证主义基本都掌握透了。所以说我们作为基层干部，我们不能够局限于我们党那几个人，我们一定要抬头看群众，要走到群众中，要了解群众，要把群众教育好。一个地方比如说我在宁波，我觉得宁波这个城市非常好，为什么？老百姓好，文化的氛围好，那我们一个地方的发展如果没有好的老百姓，没有好的文化圈子，你怎么发展呢？对不对？
最终的发展是靠人的素质来支撑的。国家和国家比是这样的，地区和地区比也是这样。说你在一个地方啊，当了一段时间领导干部，这个地方你当了领导干部以后呢，正风正气啊不断的上升，歪风邪气不断的减少，老百姓越来越开心啊，老百姓呢觉得跟着你干啊心情舒畅，这是什么？这就是你的能力和水平啊。所以说我们一定要把关心教育人道人民啊作为最重要的工作。而且呢我们一定要明白，接受劳动群众的教育是我们的光荣。劳动群众是最光荣的最纯洁的人啊，到这个村里啊，你看那个老农在田里种地啊，你过去跟他聊两句嗑啊，这个老农呢，你不要看的啊，这个老农民，老农民跟我们说的话呀，很多都是至理名言啊。如果我们和他认真聊上几句，他心里很舒服啊，他也会呢到处说你的好话，说某某领导啊，今天跟我说了，哎呀，我们领导说的真好啊，他就替你去宣传，他就替你去做工作。所以说，我们深入群众啊，确实是非常重要的。我大约是几年之前写了一个我们为什么要联谊群众啊，那个文章我就找不到了，好久之前。当时我写的就是我们只有渗透到群众啊，群众才会理解和认识我们。理解认识我们什么值得，我们是最值得尊敬的。觉得我们的思想是深刻的，觉得我们的眼光是好的。你不渗透群众中，群众怎么知道你的眼光好，你的思想深刻，你的水平高？你不深入群众，群众是不知道的。你只有深入群众中，群众才知道，哇，这个领导真厉害，这个领导真好啊。那么这是对你的工作非常有帮助。所以说我们一定要敬畏人民啊，一定要把人民放在我们的心上。这个不是一个空话啊，我们和基层的这个农民也好，工人也好啊，要善于交朋友，要多听他们的意见，多听他们的想法。第五个呢，我们要用马克思主义的否定之否定这个规律看问题。大家知道啊，哲学有三大规律啊，一个呢是矛盾运动规律，刚才已经讲了，前面已经讲。还有一个规律呢，是否定之否定规律。这个规律告诉我们什么呢？经常的自我否定，正确的自我否定，才是新的进步的开始。如果说你不自我否定，那么你的进步是有限的。你自我否定了，这么做不行，这么做不好。自我否定的一个结果一定是新的进步的开始。哲学叫阳气。什么是阳气呢？阳就是好的要坚持，气呢就是坏的要丢弃。因此呢，大家要经常的检讨和反省自己，要把自我否定这个功夫做足。如果等会否这样下去不行，那你这样下去不行，你要怎么行呢？自我否定的一个结果一定是给自己找一个出路。但是这个出路找的对还是不对呢？那希望你去有更好的眼光。啊，董老师上个世纪90年代啊，我是东北啊，我跟你们是老乡，我是辽宁沈阳。我的单位呢是沈阳矿务局。那么我就觉得呢啊，国企呢这个不发工资啊，拖欠工资，那我就自己否定了，我就出来打工。那这就是自我否定啊，对不对？那么我出来打工20几年，现在人已经退休了，我觉得我这个自我否定到现在来看呢，是非常有意义，非常有价值的。
说我治国否定了，我从老家离开跑到浙江宁波，这个治国否定也是非常了不起的。我决定在宁波安家，把老家的房子卖掉，在宁波买房子，这个治国否定也让我受益匪浅。所以说大家一定要想清楚，我们的发展注定不平凡，注定不平坦我们要善于经常的给自己提个严格要求。我就跟大家讲，我说我们要对自己狠一点，要经常给自己找麻烦，不是别人给我们找麻烦，是我们自己给自己找麻烦。但是你要善于找麻烦，你要会找麻烦，你的麻烦找的结果呢，一定是要对自己有帮助，不要做对自己没有帮助的事儿。第六个，在质量互变中去看见问题，这里头实际上有很多，比如说举个例子，你学习是吧，也是一个质变到量变的一个问题我每天学我经常学，那么我一点点的逐渐的提升，这也是我们这个质量互变比如说我现在工作经验不多，那么通过我真实的去在工作中去摸索，在工作中大胆去实践大胆去总结，那我的经验呢一点点也积累起来。所以说我告诉大家，人的一辈子就是需要一个事情，什么事情呢，就是要不断的打胜仗人一辈子要不断打胜仗，而且呢要积小胜为大胜，你不打胜仗那你就是败仗，你打了败仗你就会劳民伤财，元气大伤，所以一定要打胜仗。像董老师我这个国企不做了我沈阳不待了，那么我到现在为止，我虽然退休了，我觉得我是一直在打胜仗。比如说我前几年夫人身体不好，那我要打胜仗，要跟疾病做斗争现在我夫人身体越来越好说我对孩子要教育好让他成为一个对社会有用的人，那我要打胜仗，孩子要教育好，是吧？所以说我们一定要有这样的观点，叫积小胜为大胜一定要扎扎实实的，不能盲目，不能盲干要不断的积累要持续的提升自己，让自己更有水平，让自己更有经验，让自己更有干劲儿，让自己更有力量。那么在看法上呢，我们还要善于锻炼自己的观察能力。我看问题我怎么看？第一个看，我要对比看。什么叫对比看有横向对比，有纵向对比。比如说你学了中国共产党的百年党史，难道你就没有思考过吗？难道你就没有多个历史时段的对比，对吧？你多个历史时段对比以后，你就知道你会产生一种别人看不到的东西，要对比。但是共产党和国民党要对比着看，毛主席和蒋介石要对比着看我们中国共产党一百年历史不同阶段要对比着看哪个阶段是怎么做的，好好在哪，差差在哪对我们的经验是什么，对我们的教训是什么这一个阶段为什么发展到第二个阶段，第二个阶段为什么要发展第三个阶段，他们之间的关系是什么要多角度去看。我站在我自己角度看，我站在群众角度看，我站在党员角度看我站在老板的角度看。所以说我就和非公企业的手底我就谈心我说你要做工作呢，你有这么几个第一呢，首先要把这个工作做到老板心里去。说呀，董老师怎么能够做到老板心里去老板哪件事痛苦，
他先解决，解决不了。那么我们通过什么办法啊？用党员，用党组织，通过什么办法啊？让老板觉得我们的工作对他有重大的帮助和促进，那就做到心里去了，对吧？说我们要把工作做到党员心里去，我们了解党员了，我们做的所有工作都是对党员负责，他能够通过工作中去锻炼成长，在工作中能够受尊重，能够赢得人家的信任，是吧？所以我们的工作呀，要学会锻炼自己的观察能力，对比看，多角度看，一层一层看，要由上往下看，然后又由下往上看，由表及里的看，透过表面的看，透过现象看，有时呢是要通过假象去看，说把问题看准看对呀，相当了不起啊，对我们的这个成长非常有帮助。